大家好，我是后飘胖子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段上海的水烟花。基本上因为上海市区已经禁放烟花好多年了，基本上外环以内是不允许释放烟花的，而且现在不光是外环以内，基本上外环外面也没有人放烟花。我记得我去年的时候在那个金山亭林镇那边，离市区已经70公里啊，但是那边过年的时候也没有人家放烟火。也许是上海人民希望这种城市的烟火的那种感觉吧，所以制造了这种水烟花啊，又有火又有水。火的话可以发出那种爆破的声音，嘣嘣嘣嘣嘣的，对吧？然后水的话就是冲上天际啊，模仿那个烟花，真的非常好非常好。后面就不废话了啊，让大家安静的欣赏一下吧。哇，这他妈有点屌啊！哇，我在这里都能感觉到火的感觉，操，有点屌。谢谢关注，我是胡飘胖子，再见。